阳宅这一方面您也有研究吗？是，因为我的阳宅其实是承袭黄佑甫老师的阳宅，对，所以我的阳宅是跟他所学习的。那我到目前其实处理了蛮多，就是来找我的一些企业老板们哈。那我觉得他们有些就很可爱啦，比如说我这边举个例子，有一个就是他年纪来找我说他年纪很小，才21岁，然后他那个时候房子就是小小的，然后就请我帮他看阳宅，然后催财。然后当时我帮他看，当然也搭配他的东方命理的命盘啦。然后我就说，哦，你很厉害耶，小小年纪的，你今年度就可以赚我的3倍哦。然后 他也笑笑的说，怎么可能？然后 对，因为才年纪才21，真的觉得很难想象。然后我就告诉他，可是因为客人通常如果是过了年终，就暑假过后啦，我通常都还会把明年度的那个也给他啦，好，然后我就说，可是你知道吗？你明年会赚6倍耶。哇，然后他就说到底要怎么做怎么做哈，他就跟我这样研究了一下。结果因为这样的客人，我觉得他自己也很可爱，就是他后续有真的告诉我说，思雨老师，我买了 BMW， 然后我买了什么什么，然后我现在公司要拓厂。好，那像今年我们认识到现在其实已经有3-4年的时间了，他现在也是就是慢慢公司拓展到已经开始要成立股份有限公司。哇，真的是蛮成功的个案。是，那还有哪些人他们会想要看阳宅呢？通常有些人比如说有一些无名病痛啦，或者是说他自己感觉到自己的运势也比较低落的人，当然我觉得会看阳宅普遍性还是以催财催桃花为主的客人比较多。催桃花，催桃花就是说为什么我女儿到现在还嫁不出去这种，或者是我的儿子怎么一直宅在家里那种昏昏暗暗，然后打电动，然后都不交女朋友，到底是哪里出问题的这种。所以这类的问题也可以问阳宅，跟阳宅有关系就对了。对，有的时候可能风水的调动也好，因为我们人就是住在房子里，那房子里如果它调整的比如说干净流通性好，然后磁场好气场好，那我们的人的心境自然也会有所变化啊。